欢迎收听由趣月有声出品的有声书《武神厨彩》，作者按摩师，演播麦小布、萧天意。第2069集。此人杀我星神宫强者，今日本座必得之。追星天尊怒吼，直接是进入到无穷黑色旋风之中，朝着秦尘掠去，并且层层星辰之光从他的身体之中席卷而出，要阻拦熔岩天尊出手。哼，在我面前你不可能成功，此人也杀我魔族诸多强者，唯有我魔族人才能擒拿此人。无尽魔气中的熔岩天尊一声怒哼，轰隆，整个古骸秘境每一寸空间都在震颤。之前坠星天尊释放出无尽的星辰之光，迅速的被滚滚的熔岩魔气给侵蚀。两个人彼此争夺着这古骸秘境中的空间权，在他们的周身，古骸秘境那可怕的黑暗旋风纷纷的排斥开来，如同是无根浮萍，并且熔岩天尊也朝着秦尘飞掠而去。坠星天尊，在古骸秘境这样的地方，天尊强者也是无法横穿虚空，需要一点点的靠近秘境深处的秦尘。熔岩天尊发出了咆哮，咆哮声穿过了一层层的空间，直接炸响在坠星天尊的耳朵。你真龙族人是我魔族猎物，有本座在此，此人绝不可能落入你手。两大天尊一边碰撞一边靠近秦尘，那浩瀚的杀机令得其他万族尊者都是变色，连随后赶来的血章帝尊、魔煞帝尊等人都只能待在古骸秘境的入口处，神色惊骇，不敢进入古骸秘境分毫。如此可怕的力量根本就不是他们能够参与的，强如他们这些所谓的半步天尊，若是敢贸然的闯入，只怕只有粉身碎骨这一个可能。两大天尊彼此施展神通，阻止对方进入，双方针锋相对，反而是在这秘境的深处，秦尘有了一丝喘息的机会。秦尘目光冰冷，体内本源涌动，感知天尊之坠星天尊，你非要与我魔族为敌吗？熔岩天尊怒了，在彼此的干扰下，他们艰难的前行，彼此之间疯狂争夺这方天地的控制权。熔岩天尊怒吼：“你惹怒我了！”哼，别说什么道理，这浩瀚宇宙别的都是假的，实力第一。坠星天尊也是冷哼：“熔岩天尊，我可以给你面子，给你魔族面子，把这真龙族人交给你处置，但是此人身上的诸多宝物必须归我星神宫。”他们在意的其实更多是秦尘在万象神藏中得到的至宝，因为在他们这个层次，对万象神藏了解远超一些普通的尊者们，都隐约的知晓那万象神藏中所蕴含的至宝有多恐怖。若是他们没有猜错的，此物甚至能让他们这些天尊窥探到更高层次的奥秘，这是巅峰天尊都要疯狂的宝物。真是笑话！熔岩天尊咆哮起来，魔气都在翻滚。那就看吧，我魔族还怕你星神宫不成？小小星神宫，别惹祸上身的你。哼，魔族。就凭你也能代表魔族吗？我星神宫也不是吃素的。坠星天尊却是丝毫不惧，怒哼道：在古骸秘境中，你我都只能一点点的靠近那小子，但是我却是比你更早来的，自然是比你更早到达那小子所在。嘴上这么说着，坠星天尊心里却是有些急，因为这一次他也知道魔族损失惨重，各个顶级魔族的强者都陨落了，这等大事怕是魔族都已经关注上。星神宫虽强，但是和魔族比起来却还是差了不少。
被魔族盯上，这绝对不是一件小事儿。你魔族是强，我人族也不弱。坠星天尊冷笑着，星神宫虽然不如整个魔族，但是星神宫也是人族的联盟中的一份子，只要是他能得到宝物，愿意分润一些出去，还怕找不到盟友吗？正当坠星天尊、熔岩天尊二者在这古骸秘境中朝着秦尘不断的逼近的时候，又一道无比强大的气息从那万族战场通往古骸秘境中的入口降临。轰隆的一声，一尊巍峨足有上万丈的高大身躯，身上遍布着浩瀚金色鳞甲的身影瞬间降临。熔岩天尊、坠星天尊，两位对我真龙族人这般出手，有些过分了吧？浩浩荡荡的声音传来，同时一些若有若无的声音开始响起，这些声音很小，却是整个古骸秘境的每一位强者心灵中都响了起来。隆隆，浩浩荡荡的古骸秘境中瞬间出现了一条金色河流，笼罩住了整个古骸秘境入口。只见到这条隐隐约约模模糊糊的金色河流中有着一片片的金色鳞甲，密密麻麻的金色鳞甲散发着庞大的威压。这一刻，整个古骸秘境所外围的所有强者都是完全不敢动。金龙天尊，金龙天尊，熔岩天尊、坠星天尊都是震惊。至于外围的一些万族强者，那更是喘下大气头。真龙天尊，真龙族的人，一向隐士啊，很少会出现在外界。想不到这一次连真龙族的天尊都被惊动。不过想想也是，眼前那小子乃是真龙族的强者，这等高手正在被万族追杀呢，身为真龙族岂会视而不见呢？只是真龙族很少进入万族战场，这也导致了他们完全没有想象到真龙族的天尊会这么快赶来。金龙天尊进入到战场，瞬间驾驭着金色河流席卷进入到古骸秘境的深处，朝着秦尘迅速飞掠而去。两位，给我真龙族一个面子，此人乃我真龙族族人，两位若是能将此人交给我真龙族，我真龙族必将感激不尽。真龙天尊洪声说，迅速地进入到古骸秘境的深处，不断地逼近。熔岩天尊和坠星天尊脸色俱是一变。事实上，这些年无论是魔族还是人族，都在试图拉拢真龙族，这才有了之前在万象神藏影魅帝尊、冤魂帝尊都曾对秦尘示好的事情。但是想归想，拉拢归拉拢，如今他们两大势力都有强者被秦尘斩杀，再加上秦尘身上还有从万象神藏中得到的顶级混沌之宝，在利益面前岂会就这么把秦尘让出去？轰轰，熔岩天尊和坠星天尊速度加快，更加疯狂地逼近秦尘。金龙天尊瞬间明白了两人的目的，金色眼瞳中寒光闪烁，轰的一声，那无数鳞甲构成的金色河流浩浩荡荡冲入到了无尽黑暗旋风之中，迅速地轰向了熔岩天尊和坠星天尊两大强者。他要以一人之力阻拦两大天尊。浩瀚的金色河流如同是一片汪洋，浩浩荡荡，横扫整片的天宇，笼罩住了这一方天地，这气势太恐怖，横扫一切，像是从九天之上降临而下的神河，无坚不摧，无物不扫，碾压一切。那盈盈闪烁的鳞甲，每一片都流转着刺目的光华，金灿灿，蕴含着可怕的神威。如果有强者看到的话，一定会大吃一惊，因为这鳞甲上蕴含着恐怖的大道。每一片鳞甲大道都是极其的恐怖的，仿佛是下位面的一个世界一样。这就是天尊言出法随，任何一片鳞甲中蕴含的力量都是非同一般的。轰隆的一声，金龙天尊发威，知晓秦尘危机，没有任何的犹豫，直接就是施展出了自己最强的金色长河，要阻拦熔岩天尊和坠星天尊。
古骸秘境乃是这片万族战场中最顶级的秘境，可谓是危险重重，非同小可。但是在金龙天尊的金色河流面前，无数的黑暗旋风迅速的泯灭，几乎是没有任何抵挡的可能。将这等顶级秘境玩弄于股掌，这让很多的强者都是心惊。哪怕是血章帝尊等自称为半步天尊的高手，都是头皮发麻。金龙天尊，凭你一个也想轰杀我等吗？熔岩天尊冷喝了一声，对着坠星天尊厉喝：坠星天尊，我们联手拦住这金色灵核。可，坠星天尊点头，这么说的很是直接，根本就没有在意他和熔岩天尊不同阵营的身份。熔岩天尊得到答复，当即跨步一出，轰的一声，一道道熔岩魔火出现在了这片天地间。这熔岩魔火说是魔火，却是和熔岩一般，并非一朵朵，而是一簇簇，宛若是流质的火焰一般，瞬间化作一道滔天的火焰长河，阻拦在了金色长河之间。顿时虚空震荡，劲气沸腾，熔岩天尊释放出的熔岩之火阻拦住金色长河，双方碰撞，迸射出了惊人的冲击。一金色一黑红，两道长河就如同是两道泾渭分明的天地一般，不断迸射出来了惊人的冲击。哐当的一声，整个古骸秘境都在沸腾。哼，金龙天尊冷喝，跨步走出，嗡的一声，他的身上金光璀璨，化作了一头金色的巨龙。巨龙咆哮，遨游天界，那金色长河陡然发光，一万鳞甲发出了铿锵之声，如同是一柄柄锋利的利刃，将那熔岩魔火长河迅速的切割开，逼近熔岩天尊。什么？熔岩天尊心中一惊，感觉到了强烈的威慑。金龙天尊不愧是真龙族的强者，爆发出来的威力比他想象中的还要可怕。坠星天尊，他转头招呼坠星天尊出手。面对着金龙天尊，他自然不会一个人抵挡，这种时候多一个人就多一份战力，更何况此举也是能阻止坠星天尊出手，凭什么让他一个人呢？可是当他回头的时候，他眼珠子都瞪圆了。我靠，坠星天尊这王八蛋，之前说好一同阻挡金龙天尊的，可谁曾想他竟然一个人溜了，利用这个机会迅速的逼近金城。我靠靠靠靠啊！熔岩天尊气得七窍生烟，简直是快疯了。坠星天尊，说好的一起抵挡你干嘛？熔岩天尊怒。坠星天尊道：熔岩天尊，你先给我挡住这金龙天尊，此人是来解救这真龙族小子的，你我一起出手只会让他得逞，不如你先抵挡住他，我来擒拿那真龙族人，到时候得到好处我分你一半的。我他妈！熔岩天尊气疯了，我信你个大头鬼啊，你这个阴险的家伙。坠星天尊不抵挡，他凭什么一个人抵挡？好处没有，竟给他人做嫁衣。想独占好处哪有那么容易？咆哮一声，熔岩天尊非但不阻止金龙天尊出手，反而是让开了一条道。轰的一声，浩瀚的长河席卷而至，立刻的跨越虚空，暴涌向了坠星天尊。甚至熔岩天尊还是施展炎魔族的力量笼罩虚空，反向的阻拦坠星天尊的所在。熔岩天尊，你做什么？坠星天尊变色，不得不出手阻。哐当一声，金色长河与漫天星光碰撞，坠星天尊顿时觉得一股可怕的力量降临，噔噔噔身形后退，不得不停下来身形，全力的抵挡住金龙天尊。真龙族人肉身怎地如此可怕？坠星天尊变色，难怪这真龙族的数量不多，但是在宇宙中却是赫赫威名，的确是有两下子。滚滚金色长河要包围坠星天尊，星辰之力！坠星天尊身体之中一道道可怕的星辰之光爆射出来，
璀璨的星辰之光化作了一道星光屏障，阻拦在他的身前。砰砰，金色长河不断地轰击在了星光屏障之上，令得坠星天尊连连后退。熔岩天尊，你为什么不拦住他？坠星天尊怒喝道。坠星天尊，你说呢？熔岩天尊跨步走来，这个坠星天尊还有脸问这个？坠星天尊语塞，沉声道：“你若是让这金龙天尊赶过来，我你我可都功亏一篑了。”熔岩天尊淡然：“等他到了再说吧。”你，坠星天尊咬着，不断的抵挡金龙天尊的进攻，而趁着这个机会，金龙天尊和熔岩天尊不断的逼近。远处看到这一幕，万族强者都是无语。本以为坠星天尊和熔岩天尊联手，想不到双方还没交手呢，就已经起冲突。